商代青铜器极少用于农业工具，主要原因有三：资源稀缺，青铜冶炼成本高，铜锡矿藏有限，优先用于礼器、武器，以维护统治权威；技术限制，青铜硬度不足，易损耗，难以胜任高强度农耕，以及社会需求石制、骨制农具已足够满足当时低水平农业需求，人力充足，且贵族垄断青铜，以强化神权与军权。这种选择反映了商代重礼祀、轻生产的社会结构特性。